国民党水里乡党部日前举办党部联谊的践行活动，吸引许多民众报名参加。议员陈淑慧指出，党部除了平时接获民众陈情以外，也希望大家一起来践行，响应全民运动。哦，咱水里乡党部多年伫咱基层啊来设立着咱这个服务站，来服务着咱基层遮的这个百姓的定情案件。但是伫定情案件的争取当中，咱的效率嘛非常的好。不过呢，咱乡党部更加注重着讲咱一挂好朋友啊，这个健康的问题啊，尤其咱伫农历过年来拢吼吃吃喝喝啊，食甲非常的好。啊，所以呢，阮每一年拢选择伫春节以后啊，来举办着践行活动。参加者只要走完全程2公里的践行步道，就能够参与摸彩活动。希望透过这次活动，能够凝聚地方的情感。这个践行活动，我的起点就是伫咱农户村的清水公园，啊，一直行到咱车埕国小的门口，啊，折返就当领着摸彩券，啊，来参加着摸彩这个活动。那今仔日咱来举办，嘛得到真侪热心的好朋友来赞助现金，啊，赞助摸彩品，啊，嘛得到咱的党员甲党友啊，因呢来提出时间，啊，来共同参加这场的践行活动。所以今仔小弟姐也要感谢着咱赞助的好朋友。在践行的过程中，可以活络筋骨，沿途欣赏美丽的风景，呼吸新鲜的空气，可说是一举多得。爱有办这个活动啊，咧，感觉讲啊，对大家个团结吼，大家嘛讲来这个所在吼，大家都熟悉一下吼，啊，过来行路吼，咱行去这个咱这个皇冠厝做的路真。特别咯，真好势安尼哦。啊，咱行到车埕吼，啊，这条路真属是风景足好个安尼哦。啊，安尼咱哎当当当办这个活动啊，足好个安尼哦。过年后，许多人都发福了几公斤，有空可以多加运动，参加健行活动，促进身体健康。民意新闻洪家燕水里采访报道。